我是小鸡佩奇，这是我的弟弟乔治，这是我的妈妈，这是我的爸爸。今天是佩奇和朋友们上学的日子。哦，孩子们，今天我们要来上一节和数字有关的课程。有没有谁知道数字是用来干什么的？数字是用来计数的吗？是的，佩奇。现在谁想来试一下数数？哇哇哇哇！好的，佩德罗。1、2、3、4。佩德罗数到了4。做得好，佩德罗。还有谁可以数得比4还要多呢？我。好，瑞贝卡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瑞贝卡已经数到7了。非常好，瑞贝卡。喵夫人。怎么了，坎迪？我妈妈可以数到10呢。哇哦。是的。在7之后是8、9、10。8、9、10。非常好。游戏时间到了。小兔瑞贝卡、斑马苏怡、小羊苏西还有佩奇都喜欢跳绳。我喜欢大地，我喜欢海洋，我喜欢苏西和我一起跳。